敬礼，请坐。我是自我介绍一下，我是台湾民政府司法部林明行哈、啊。在座有没有那个听不懂台语的？有一部分的、啊、哈。那我尽量用华语，我尽量用华语哈、啊。今天我们要来谈谈那个，要来介绍台湾原民主的那个一些状况哈。我们包括历史，包括它的一些它的习俗哈、啊，会跟大家做一个介绍。首先呢、啊，我们那个台湾的原民主，按照语系啊、哦，按照迄个咱的公民语言哈、哦，我们一共可以分为四大语系，这是我们的母语了哈、哦。第一个就是巴丹语系，巴丹语系的是那个达悟族啊，达悟族啊，泰雅语系啊，泰雅语系是赛德克族啊、泰鲁格族，还有那个泰雅族的本族啊，再来是州语系啊。州语系它是有卢凯族还有州族在使用啊，再来就是排湾语系，排湾语系啊，包括阿美族，包括排湾族，包括布农族、卑南族、塞夏族、少族，还有格马兰族、萨奇莱亚族，这些通通都是使用排湾语系的哈、啊。还有另外一个很大的一个族群呢、啊，就是我们的那个台湾的平埔族哈、啊，平埔族的原住民哈、啊，包括那个凯达格兰族了哈、啊，那个西拉雅族这些按照、啊、那个。差不多有十几个 族群的平埔族，我们全部的都是使用那个排湾语系的系统，所以在这台湾的四个大语系里面哈，是排湾语系的那个使用人口是最多的。这个要来介绍一下哈，我们那个过去哈，因为政治上的关系啊，我们那个台湾那个清朝哈，清帝国了哈，来管理台湾的西半部平原的时候，还有。日本时代哈，他们那个因为后来有继续跟那个台湾各民族征战了20年哈，所以他们那个整个统一了台湾哈，那个、他们的对台湾的我们本土的族群呢，都是用分化的作用啊，这就被我们分成啊高山族、平埔族啊，平埔族里面又细分很多哈，这个都是他们以前那个他们就是错误的用法。那我们现在台湾民政府这边最新的定义哈。我们就是把那个之前的高山族，我们把它那个还原叫做那个原住民啊。那个平埔族的部分呢、啊、是原住民啊。不管是原住民还是原住民啊，我们都是台湾世代传承下来的正统的血脉啊。我们不是中国人啊，也不是日本人啊。那我们台湾的原民啊，是属于南岛语系的民族。那个在那个语系上，在风俗习惯上，在我们的那个血缘上、啊、都跟那个中国、啊、那边不是很相近啊，都不太一样哈、啊。这边简单举个例子哈、啊，那个我们这边台湾大部分那个我们的那个原住民跟原住民都是那个母系社会的哈、啊。那母系社会就是有一个习惯了、啊，我们那个在嫁娶的时候，或者是啊那个家里面有人过世了、啊、哈。像妈妈如果过世的话，我们都会去请阿姑啊，就是舅舅，会去把舅舅请过来啊，这是我们母系社会最大的特征啊。那这个在中国支那那边是没有特别要这么做的。那包括客家人，包括闽南人啊，包括我们原住民啊，包括有些自称他们是啊那个从那个南北那个中国的一些所谓的一些那政治在。那个政治在交换那个朝代的时候移民过来的客家人他们自称都是中国人，其实他们不是中国人，他们也是在台湾也是阿姑同胞、啊、在中国那边目前也有客家人存在，那边的客家人没有阿姑同胞这回事。好，这个这是我们最大的区别。我首先再介绍我们那个平埔族，我们那个以更早之前那个有一位李仁奎先生他的说法，平埔族可以分成7族14支、哦、我们最近有去稍微把它做一下整理，其实我们光平埔族就已经有超过10个族群哈、哦。平埔族哈、哦，它是一个灵魂崇拜的民族，好、哦，他们拜祖先，好、哦，那个平埔族的对神明的观念都是来自于祖灵，好、哦，都是来自于祖灵，不是所谓的
拜一些偶像，或者是拜一些他的所谓的英雄事迹哈，不是拜三太子的哈。那我们平埔族的部分啊，他们有一个拜一个很大的一个特征，就是他们会有个四虎的祭祀啊。那个四虎，他后来我们这边也是跟他称为拜虎民族啊。那个虎的那个大小哈、材质哈、没有限制啊，最主要就是说它的开口会缩小，然后里面装清水，那个清水叫做象水啊，象水。那上面会插上青叶，或者是有一些人是插上一些花，类似把它当成花瓶在用。再来，平埔族他们的有一些那个精神的寄托叫做公蟹，公蟹的台语，他们的那个台语音叫做公盖，啊，公盖，公盖就是他们那个祭拜那个他们祖先的地方也不是庙他们是一个所谓的那个祭祀那个祖先的地方。那个拜的里面拜的那个祖先他们号称为阿力祖哈，那么我们号称为阿力祖，或者是阿力母啊，或者是太祖，或者是那个老祖啊，都是那个祖先啊，都是拜我们自己的祖先而已啊，没有在拜中国支那那边的神明啊。再来，因为平埔族人呢、他是那个最接近外来者哈，那只要有人侵略，包括西班牙人啊，葡萄牙人啊，法国人啊，或者是说当初的那个清帝国，或者是日本哈，他们一进来第一个接触的就是平埔族的人啊，第一个被驱赶的也是平埔族的人哈，所以平埔族到现在我们的一些文化哈，那个有各个族群有继续在做复苏的运动哈，这是很难能可贵的哈，因为它已经被真正在台湾的那个在地的那个文化里面已经被真正压制超过了200年哈。那我们现在已经开始在做那个平埔族的文化的复苏的运动哈。我用几张那个照片哈，这是我们那个之前小林村啊，那个他们那边有留下来的一些文献的记录哈。这张是平埔族人哈，那个在日本时代哈，他们的那个一些那个的那个照片哈。然后这个是平埔族的妇女，啊，这是平埔族的妇女。平埔族的妇女哈，我们平埔族哈，那个在那个他这边，你看他抽着烟哈，抽着烟斗，然后这边带着这个，这不是烟袋，这不是，这是灰狼，这是灰狼。灰狼就是说，因为那个要取暖，对。一般哈，在平埔族的那个更古早的文化，他们晚上是不出门的，暗时也不得出门的哈。啊，暗时也当出门的什么人？啊，只有那有一些那个特殊的，他们本身是在族群里面比较位阶比较高的一些那个长者，他们才可以出门。啊，出门的时候他们会带着火笼，里面会放木炭。啊，那个灰狼哈，灰狼这个东西是用竹子下去编的。那这个是我们那个平埔族。那个这是那个小林村那是那个西拉雅族的支族大满族的衣服，然后他们拜的是那个虎哈，那个虎就是刚讲的那个四虎哈，这个是那个高速加纳哈的四虎，那模式我们看到它的那个虎上面哈有放了那个红色的那个布条还有丝带，好，这是他们的最大的特征。那这边有一个这边有一个那个道教，中国道教的那个，这个是后来的人啊，因为亚兄对拜哈。拿着香跟人家拜哈，拜久了之后就变成别人文化了哈。现在连这个事物都有发现，有他们放那个道教的，而是中国道教的东西。其实更早之前，我们平埔族人呢也没有在拿香啊，不利给他因为哈。这是平埔族业绩，那小林村当初业绩的时候的状况啊，人很多哈，1000多个人啊，大家都会出门啊，不是说零零散散的哈。然后我们业绩的时候会身穿白衣，好，身穿白衣啊。白衣就是那个代表对那个阿力祖阿力母的那个敬意啊，他们就是用纯白的方式啊，那个下去啊，那个代表对祖先的一个崇敬啊。然后平埔族哈，他们更古早之前哈是没有在分辨四时啊，就是没有分辨春夏秋冬，因为台湾在这整个那个我们那个纬度上面来讲啊，台湾是四季如春的地方哈，那温度的变化不会很大啊，不会很大。好，那我们怎么样子算一年呢？就是用那个刺桐花开哈，刺桐花开它开一次的时候，我们就知道说啊，我们又多了一岁。所以刺桐花是平埔族啊，他们更早之前在做那个分辨那个啊，他们是
啊，那个多大的年纪啊？那个我们已经在来台湾这边了，已经多久的时间哈？我们是用了刺桐花开啊，作为一岁哈。在平埔族业绩的时候哈，用牛车啊在载运这个长老哈，表示尊重哈。我们平埔族人哈，他是有一个所谓的那个尊敬那个长辈啊，我们长辈是那个台湾人哈，那个年轻人的那个智慧来源啊。他们因为我们台湾更早之前没有文字的时候，没文字的时阵哈。都是用那个口传啊，口传都是谁在传？都是长老啊，那个老人家哈，他们有智慧，那交给下一代，都是用口传历史啊。在这个是在小林村那边哈，那个这个已经都不见，那时候那个两年前的那个八八风灾的时候已经都不见了。这是我们当初留下一些文献资料哈，这是他们的一个用自然工法完成的家屋，里面没有用那个任何一根钢钉啦，或者是那个水泥啊，没有这个东西叫做地公阿厝。那个用竹子下去做的地公阿厝，在我们的四湖啊，我们这边可以看到很多。这张照片比较小张哈，放大一点可以看得很清楚。这个本身这个四湖啊，它没有限制说它的湖的大小、材质、哈颜色也都没有区分啊。那主要就是它就是一个类似花瓶的东西哈，类似花瓶的东西。那这个我们平埔族人他会利用自然的一些媒介、一些物品哈下去制作啊一些，类似像这个哈，这是樱桃衣啊。啊，羊头椅啊，羊头椅哈，那个就是符合人体工学了哈。我们在消番薯，这个现在上面是放了一个叉枪哈，这个就是在叉那个焊机枪爆哈，就是在那个消番薯用的。啊，如果这个穿了哈，这边有一个那个木栓哈，这木栓如果拔起来哈，放上那个三叉的那个木叉哈，那就可以编自己编那个用藤下去自己编绳子啊。我们绳子啊，以前也是都自己编哈，没有再用买的了哈。再来，这个是我们那个平埔族的那个猎具哈，我们是会打猎的哈，就是会打猎的哈。那平埔族的祭拜的一些物品哈，我们是当初是用槟榔啊，还有米，还有酒肉哈。啊，这拜槟榔为什么拜槟榔？因为槟榔是台湾的一个本身哈，就是那个解热的一个东西哈。在更古早之前没有一些那个中药的时候哈，像那个中国人呢来，如果来台湾哈，要来台湾了，很多都死在台湾了，因为他们水土不服哈。因为他们在来台湾之后啊，他们这边的环境会让他们那个身体会有热病哈，有热病啊，有这个热病，他怎么解呢？就是用槟榔下去解。当然，这目前我们不是在推广槟榔哈，是讲说这个槟榔当初就是有这个作用，它也是一个药材，叫就地的药材啊，就地有材啊。这个是我们那个我们平埔族啊，那个不是没有拜那个支那的神明啊，三太祖啦、妈祖啦、哈关公啦哈。那些是没有在拜的哈，我们是用这个，代表我们的祖先哈，就是一根竹子上面就是把它，泼成那个米啊，哈米啊就是那个竹片哈，用把它泼成竹片，那上面就是放一个红色的布条啊，代表我们的阿里祖跟阿里姆这样子。在我们的平埔族哈，它会有一个昂姨啊，昂姨就是类似族群里面的祭司，也是医生啊，他也会看病，也会占卜，也会帮族群里面解决一些纷争哈，安逸啊，他在那个平埔族里面是一个很大的一个社会地位的。再来，这一只是那个平埔族的标杆哈，那个跟天梯啦哈，啊这个也是那个跟董教授的那个道教的那一只标旗啊，其实很类似啦，可是不太一样的地方是我们下面没有放上四十的神明哈。他们道教有分啊，这只不晓得是平埔族更早之前留下来的，或者是道教来 copy 我们啊，是谁 copy 谁的不是很清楚了哈。不过我们还是有这个啊，有这个习俗。在我们简单介绍一下哈，那个平埔族里面有一个马卡道族哈，马卡道族哈，那个是那个更早之前是西拉雅族哈，那个贵族分支出来的哈，他们本身更早之前跟西拉雅族是在一起的哈。那这个马卡道族啊，它分布的地方是在高雄哈，也高雄哈。啊，那高雄的旧名字叫做台告哈，台告就是那个竹林的意思，啊，就是竹林哈，定南哈。啊，我们目前在高雄市有一条路叫做马卡道路，就是在我们那表示说我们这边有一个那个马卡道族在这边哈。在大满族哈，大满族是西拉雅族的一族哈，它西拉雅族它有分那个三个支族了哈，刚刚有说那个西拉雅本族，还有大满族，还有马卡道族哈。
那我们现在来介绍那个大满族啊，大满族他目前啊，因为更早两年前的时候，那个小林村，哎，因为八八风灾已经灭村，以前在小林村是，哎，人口最多的大满族的地方啊，啊，现在目前是在那个关山的那个龙里的坎顶啊，在那个关山那个地方啊，那个现在目前是最多的部落，那我们部落人口最多的地方。那我们那个四虎啊，都是放在那个更早之前是放在家里面的右大厅右侧的地上，好啊，那个汉人呢就称我们为拜壁卡魂，好，那个佛祖噶坑都那个壁卡，好，坑都壁卡。可是我们那对我们的文化来讲，我们是那个地方是最好的地方，嘿，同情企业受灾，好。那我们那个。那个原先哈，我们那个四虎是放在那个地上哈，扫地的时候不是很方便哈，也会被小孩子打破了哈。那我们现在是放在那个供奉在神桌上面、神龛上面哈。那我刚刚有讲到哈，那个四虎里面有放那个象水啊，那象水本身就是那个一个象征了哈，象征它的本身的那个神灵地方了哈。啊，我们那个固定时间要换这个象水啊，这个固定时间是什么时候呢？就是说，哎，那个族群里面、那部落里面有人啊，那个生病了哈、哦，那个都处理不好，或者是他事情不顺的时候，他们会把这个象水给拿去倒掉，啊，也给提倒掉，啊，倒掉了，搁个换做新的啊。它的固定时间是说固定有事情的时间啊。那我们现在都看到那个四虎上面会绑着红丝线哈、啊，那个红丝线哈、啊，目前哈、啊，他们目前的习惯都是在一年会换一次啊。当然，我们那个所谓的农历除夕啊，那是最近这近几十年来啊，才有的习俗。更早之前是哦，赤藤花开，我们是看赤藤花开。再来介绍西拉雅族哈，西拉雅族现在是在那个在台南啊那一带哈，在台南那一带啊，目前那个是人口最多的那个平埔族啊。再介绍一下那个，还有西拉雅族群呢、啊，它是一个族系啊。那族系大族系里面有分很多的族那个的支群哦、啊。我这边介绍一下凯贝斯族哈、啊。凯贝斯族它的台语念成卡避暑哈、啊，卡避暑的关系就是野人看内向，啊，这些人会比较内向。那为什么会有这个族群出来呢？那代表说哈、啊，那个西拉雅族，我们平埔族人呢、啊，会把那些有一些比较不适合，他会把人群哦，用他的本身的那些本质学能，哦，用他的能力哈，来做分类，下去做分类哈。啊，他有一些比较啊，他可能比较内向，比较不太会讲话哈，他只会做事情啊，就把他集中起来，让他做集中生产的一个动作。这个是目前就是类似我们那个加工区哈，那个模式哈，咱们那个这加工区啊，里面做工课的人，他可能本身不太会去做创造的动作。啊，他就是啊，那不会创造的孩子就把他分成那个啊，他是比较卡避暑的人啊，就是在里面做那个所谓的生产的工作，他们不需要用很大的头脑。再介绍一下哈，那个嘉义这边哈，在嘉义在嘉义这边哈，有一个叫何安雅族哈，哎，那个又称为洪雅族啊。啊，今天有一位学员哈，好像也是嘉义这边的这边的嘛哈。那你麻烦你去看一下那个你日本时代的那个户籍誊本有没有写个手啊？我们找何安雅族也是找很久了，如果有的话，赶快来跟我联络一下哈。现在哈，那个因为他的族群哈都被外来者哈所破坏了，几乎都已经没有了哈。那所谓的族群文化，目前来讲，在嘉义那边不是做得不是很好，没有一个很明显的一个社在做那个洪雅族的那个文化复苏哈。那目前他们在那个嘉义市的那个社内里哈，就是在那个中正公园啊，超大瓦公园哈的那个土地公庙旁的里面放一尊叫做番王爷哈。啊，这个番王爷哈，考据起来他是在中国的清朝跟明朝的交界的时候、啊、才有的。以前我们是不拜所谓的藩王爷啊，那个是后来因为引进人家的文化啊，然后你如果没有拿着香跟人家拜的话，人家会笑你说啊你喜欢啊，会被人家说。那我们后来就是自己把自己的神明也雕成神像了啊，原本不是神像，就是一根竹子就把它破皮啊，然后上面绑着红丝线就代表祖先啊。后来他们也开始在拜
这个所谓的神像啊，更早之前是不拜神像的。在那个往上面走的话，我们从那个南往上面走的话，哈，那个再会遇到那个帕布拉族，哈，帕布拉就是那个大都王国，哈，那个在清那个中国的清朝的时候，那个过来的时候，哈，那个被消灭的一个族群啊。更早之前，我们在台中，哈，那个地方有一个叫做大都王国啊，大都王国就是巴布拉族，还有格哈乌族，还有道卡斯族啊，他们还有猫乌素族，哈，他们在那个地方，哈，组织的一个组织，哈，他们就是民土族共治的一个组织啊。因为后来，哈，大甲抗清事件，哈，那个被分化，哈，后来里面有一个叫做巴泽，哈，巴泽的族群，哈，他被那个清帝国所利用所煽动，哈啊，清帝国他提供一些比较文明的武器，哈，给他们啊，给他们之后他们就自己打自己了，哈，台湾人自己出台湾人了，后来就被那个赶到那个目前的那个埔里那边，那大都王国就是在那个清帝国的时候啊就被瓦解了，哈。巴布拉族虽然他的那个大族群呢，啊，都已经消失了，可是他们有一部分人呢，啊，后来跟着格哈乌族，哈，啊，到了现在目前埔里的地方，啊，啊，所以他们，他们后来有在那个大都王国的时候，他们有留下他们的一些那个数词，目前这些都还在，哈，啊，这些那个语言还在，哈，啊，词语都还在，哈，啊，啊，这边有收录到，哈，啊，那像那个。这是那个，因为我这边是要证明他是那个排湾族系的，哈，我们在前两届啊，有跟那个排湾族的那个朋友啊有确认过，哈，我们那边用的那个啊，包括眼睛啦，哈，那个银娜啦，哈，妈妈是银娜嘛，哈，啊，父亲啦，哈，啊，那个祖父啦，刀啦，哈，这些通通全部都是跟那个排湾族都是一模一样的啊，其他的都是很相近啊，那表示说我们平埔族那边使用的语言啊是更早之前是跟排湾族那边啊，会是一样的。再介绍平埔族的格哈乌族，格哈乌族他，现在是在埔里那边，哈，更早之前在荷兰的时代，哈，荷兰时代他就有记载那个普瓦里，哈，普瓦里就是现在埔仔里社，哈，他们那个华语把它写成那个埔仔里社，哈，就是目前的埔里了，哈。可是当初写的在那个荷兰那边写的埔里啊，是在大都王国。那个更早之前，啊，他们是生活在那个大甲那个附近，啊，现在都被人家赶到那个埔里那边去，往山上去了，啊，都被往山上去了，啊。那这个族群我要特别介绍一下，啊，这个族群它本身那个在日本时代，哈，啊，这个是刚刚讲的这边的那个户口记载的部分是那个荷兰时代，那往那个往现今的时代走，哈，啊，那个日本时代的时候，哈，啊，为了要那个统治台湾啊，为了统治台湾，为了防止那个山地的原住民啊出草啊，他们很怕出草，很怕那个泰雅族啦，很怕泰雅族啦，所以他们就拜托那个后来就是组织把平埔族人啊，组织那个从那个族群里面挑选一些精英哈，啊，就是目前那个格哈乌族啊，他们就驻守在那个隘口哈，啊，当初叫做隘口人子关的地方啊，在隘口那个地方啊，隘口就是。那个格哈乌族他们镇守的地方，哦，那格哈乌族有使用格哈乌语，哦，那个目前已经，目前有在做那个所谓的那个复苏的一些运动，哦，那格哈乌族他使用的语言跟那个巴宰族，啊，相近，哦，那在日本时代的时候有一个伊能家具，哦，把它分类归为同一族，哦，这是错误的，哦，本身在更早之前的清朝的时候啊，他是跟那个巴泽跟那个格哈乌族是打仗的啊，大甲西社抗清事件的时候是打仗的，代表他们是不同一个族群啊。那目前那个我们在那个格哈乌族的那个潘英玉班长老，他有过来我们这边那个，我们有稍微跟他做访问啊。他说我们那个巴宰族啊，跟那个格哈乌族他的语言啊，差不多51% 啊是不太一样的，大部分都是不一样的啊。虽然相信可是不一样，啊，那格哈乌族，啊，过年，啊，就是在农历的那个11月15左右，啊，那他们会做那个做一些传统的食物，啊，然后会做那个千田，啊，会做千田，啊，千田就是会在他们的那个
耕作的地方哈，大家围起来哈，在那边唱歌啊，祝福他们的，赐给他们的那个土地哈，祝福赐给那个格阿乌族那个粮食的那个土地哈，会拜土地哈，啊，他们会有一个叫做抓大鱼哈，抓大鱼啊，抓大鱼为什么抓大鱼哈？是一个那个环保象征啊，因为抓大鱼的仪式就只有抓大鱼啊，小鱼哈是不抓的哦，小鱼抓到小鱼的时候啊，要把它放到水里面去，让他们回去啊，不是随便就把它丢了就放回去啊，还要祝福他们那个子孙繁衍啊，生越多越好啊，生越多越好，那以后等长大的时候，那个我们平埔族人才有鱼可以吃啊，它是一个环保意识啊。我们更早之前不是像中国过来哈，什么东西通通吃，大小只都吃，用流刺往下去捕啊，那是不对的哈。再介绍八仔族哈，八仔哈，八仔他是在清帝国那个这那个刚要进来台湾的时候啊，他是被山东啊作为那个打击那个中部平埔族的一个族群啊，啊，他们是也是算是很大家都是很善战、骁勇善战的哈，啊，骁勇善战，所以他们这个本身他们弄的怎么讲？我应该形容说哈，我不应。我本来想要形容说他们这个叫做出卖了，可是他们是被煽动了。有时候他们那个替清那个中国支那人哈，那个开了这条路之后，他们自己也没有得到好处，是没有的，他们自己也是被赶来赶去啊，现在也是被赶到爱兰那个地方去啊。所以这个我要这边跟大家提醒一下啊，这边介绍一下八仔族他们的一些特殊的有一些的发生的一些状况啊。他们有一个叫做割地换水啊。中国人哈过来那个台湾的时候哈，他们那个因为没有土地嘛，他们没有办法带土地，那就在那个水流的上游哈，当水流的迄个这顶头哈，改做迄个改做水库哈，改迄个闸门改做改动起啊，水不要流，只要水不流下面去啊，下面就没有水可以用。那我们平埔族人很可爱也是很可爱，说很笨也很笨的哈。当初他们本身就是。用那个地权下去跟人家换水权啊，中国人他们说他们很聪明啊，就是他们完全没有带任何东西出来，然后就用个水闸门把水挡起来，那他们就可以跟我们换土地啊，用挂水来换地了啊。这是那个八仔族那个时候啊，当初的一些状况啊。我这边要介绍一下平埔族人啊，因为爱好和平啊，他有分享的习性啊，对外来者啊不排斥。过度热情啊！我当时咱台湾人热情了呀，过度热情啊！啊，对那个财产权的那个思想很薄弱，常常被欺骗。这个就是割地换水的一个事件啊。这边哈，我要再强调一下哈，八仔族他当初那个在日本时代伊能家具那边是要跟他规划，跟格哈乌族是把他同一个族群哈，啊，这是错误的一个方式啊。我这边哈有特别注记到哈。英国、美国、澳洲、那个加拿大四个国家的语言相近，它不代表同一个国家，它也不是同一个国家，不是相近就是国家，甚至他们还在那个大都王国那边还为了那个主权还有发生战争。在道卡斯族目前是在苗栗的地方，在接近苗栗那个附近，更早之前叫做大甲族。那道卡斯族后来那个大都王国发生战事之后，他们就往北边撤退，往北边撤退，啊，撤退到现在苗栗的地方，啊，目前道卡斯族的政治人物还有那个苗栗县长刘振宏，他去年那个大埔事件闹得风风雨雨的哈，这边要稍微跟他介绍一下哈。刚刚有讲到说八仔族他可能为了短暂的利益他出卖了自己的那个平埔族群。那道卡斯族这刘振宏先生好像也在做同样的一件事情，他也是为了他本身自己的利益，然后在那个大埔，为什么大埔是平埔族人的地方，我们那个有写埔，在台湾有写埔，有写坑，有写寮，什么寮，溪底寮，大埔、中埔、后大埔，这些通通都是平埔族的地方，这个大埔这个地方是在接近那个后龙、敖浪那个地方，他们在这边
那个派了那个在凌晨四点的时候了，派了一个堂堂的一个政府的官员啊，那个叫人家做事情啊，是在凌晨四点的时候派出那个怪手出来啊，见不得光了啊，见不得光啊。再，因为不要耽误大家的时间啊，我尽量讲快一点哈。再介绍那个茂屋宿主啊，茂屋宿主先那个在荷兰时代的时候就有文献哈出现了哈。他们当初是住在那个后背浪，啊，这个要念成后背浪哈，后背浪的地方哈，就是在那个大肚溪以南，还有在浊水溪中间的一个所谓的海岸流域哈。他当初有留下来一个叫做后背浪那个荷兰的传教士啊，有写一个用荷兰文写下他们当初在这边的收入的一些语词哈。表示说他们也有开始在收集说，啊，台湾的一些语词，然后翻译成那个荷兰文。那，啊，他们荷兰人也想要说啊，来要当初殖民的状况之下，啊，他们想要来统治台湾，啊，啊，他们有留下那个方言的语那个词典，啊，在那个彰化那个附近。再介绍龟轮族，啊，这是平埔族的龟轮族。那个龟轮族就是我们目前会馆这个地方，啊，就是在那个桃园龟山的地方，啊，桃园龟山这个附近看出来，山区是蛮多的，没有一座像乌龟，啊，所以没有找不到乌龟。为什么叫龟山？就是当初是龟轮族的地方，啊，以前更早之前叫做龟轮社，啊，这个社已经目前已经都没有所谓的残存的文化了，啊，这个是很可惜的一件事情，啊，再来介绍雷朗族。雷朗族也是被凯达格兰，啊，有的都已经如果还有族群在的话都是跟着他们融合了，啊，没有特别的再分出来。再还有一个叫巴塞族，啊，巴塞族他目前也没有那个自己的那個文化中心在，啊，所以我们那个都已经这边是写说被汉化了，啊，有一部分人被汉化，啊，有一部分人是跟着格马兰族他进入那个所谓的南洋平原那边。再介绍凯达格兰族，刚刚从那个龟伦族那边，那个巴塞族那边，那个介绍过来这边一个凯达格兰族。凯达格兰族那个是在台北盆地为主体，啊，在那个南洋平原上面，啊，跟那个格马兰族，啊，曾经有着密切的关系，啊，他们当初是 都一起在合作的，那后来因为一些外来者侵入的关系，啊，还有分化的关系，啊，现在都已经绝迹了，啊，目前是还有一部分人是留在瑞芳那个附近，啊，在瑞芳那个附近。平埔族人，啊，他是母系社会，啊，从那个婚姻跟财产制度里面，啊，可以很轻易的显现，啊，男性必须入赘，啊，家产也是由女性下去继承，啊，这跟汉人的文化有着很大的差异，啊，所以我们以文化上来讲，以习惯上来讲，我们平埔族的台湾人，啊，我们本土的台湾人，啊，跟中国人是不一样的，啊，我这边要导正一个观念，啊，我们台湾俗话有一句话，啊，有登山刚没登山嘛，这句话有人就把它解释说啊，这只有那个台湾的祖先啊，台湾人的祖先只有中国的那个男性的祖啊，没有女性祖，这是不对的哈。我这边要强调哈，有登山刚来台湾呐哈，无登山嘛来台湾呐哈，啊，代表他们没有血脉哈，在我们台湾人的血脉里面哈，没有混合到哈。我这里就是说，我们台湾人哦，完全是没有混到支那人的血液的哈。台湾人不要认贼作父，不要认中国，啊，当成自己的父亲，啊，然后忘记自己是谁，啊，我们从那个更早之前，啊，差不多250年以来，啊，都一直被迫押后对白，押后对白怕说被人家说成番，啊，那后来就自己都不知道自己是番，啊，只有我们台湾人，啊，就是没有自己的文字，啊，这是很可惜的，啊，那我们希望说那我们台湾民政府那个以后起来的时候，我们不要用这个中国文字了，我们可以用更好的文字，用比较先进的文字，不一定要用这个中国文字。我这边要跟大家导正这个观念，主要就是说我的考证，我的那个理念就是说，中国的古代阶级分明，少量的来台湾管理的官员不是没有，有了他们，可是官员他们会自行吸卷，有钱人他们来台湾当官能力三年官能力末，他们讲究门当户对啦，又自我膨胀啦，他们会把那个下一代的那个孩子啊，会把那个自己的女儿跟自己的儿子嫁给台湾人，或者是娶台湾人吗？不会，
是不会的哈，因为他们当初是称我们为所班的哈，啊，在高山族那边是称他们为身班，那是不可能啊，跟我们所谓做同温的动作。还有一些其他跟着这些管理官员的兵哈，他们的素质很低劣哈。在中国他们那边有一句俚语啦哈，叫做“好男不当兵，好铁不打钉”哈。他们跟会去当兵啊，都是跟盗匪差不了多少啊，大部分都是在哈他们那个中国的家乡混不下去，那就只好跟着台湾管理的官员哈啊，那个远渡重洋啊跑来台湾哈，那想要混口饭吃啊，大部分因为水土不服哈，常常生病啊，在台湾被解职之后哈，就偷偷的跟那个偷渡来台湾的盗贼哈乞丐啊，有一些海盗了哈为伍，成为罗汉卡啊，这个罗汉卡就是说那个就是。那个当初的那个登山杠啊，就是登山杠啊，啊，为什么他们会常常生病啊？因为他们不会吃槟榔，啊，当初是不会吃槟榔，那医药又不是很发达的状况之下，那我们台湾人啊，他称我们的番呐，我们称为他们什么呢？因叫做破病啊，啊，以前中国人啊，咱在古早时代叫做破病啊，因为他们常常来这边水土不服，叫做破病啊，啊，我这边要强调哈，有人会把女儿哈，或者是那个遭罪。那个罗汉卡哈来当为他的女婿吗？好，我这边要给大家看一下，这边有一些证据啦，证明说这个罗汉卡哈那个登山刚好他不是跟我们是没有什么关系的哈。有人会把女儿嫁那个就一个囝婿啊，会不会跟咱就一个囝婿哈？阿姑来拜托阿姑来个祝福，好，哎，拜托舅舅来跟他祝福，阿会找这种形式的吗？乞丐吗？会找乞丐吗？那么多的可以遭罪的，会找一个破病啊来当那个女婿嘛，那是不可能的事情啊！我这边要强调一下哈，罗汉卡哈就是当初偷渡来台的那个光棍的支那人哈，就是乞丐哈。他这边哈有在那个高雄旗山那个地方啊，甚至有一个在这是清帝国管理那个台湾西半部的时候，那个有设一个那个立碑哈，有一个碑文啊，上面就有记载他们那个罗汉卡他们的行径啊，因他们来台湾哈，他们的生活形态是怎样哈。这边有把碑文稍微记录起来，我这边稍微介绍一下，有几个人，这边有写到有几个人，那个因为他们附近在因为征讨，我用台语讲，因为这个我用国语讲不是很顺口，过了也谈那个征讨，谈那个征讨来有那个罗汉卡纠群结党，纠群那个结党成群，日为流盖，你是做乞食啦，啊，暗时做贼啦，啊，身穷计身哈，米所不为哈，这是当初哈，这是刚刚这个碑文啊，刚刚这个碑文这边哈所写的一些内容，这个是清朝的时候，上面有就写一个奉献啊，他们上面有写一个乾隆44年哈，在乾隆时代就有这个的哈，罗汉卡了哈，他们怎么样呢？他们会把那个一些伙伴哈，去挂破病啊，直接破病死啊，你知道？已经死掉的那些盖尸，就是他们那个的伙伴了，死掉的尸体啊，四处的抬着四处的去那各个庄头啊，去勒索人家，啊，去勒索人家，啊，就死去啊，啊，无倒好歹啊，啊，拜托恁台湾人啊，出一寡钱，我当来中国，啊，有一些人就怕犯了忌讳，就好吧，你要钱就是给你钱，赶快去了哈，为了动作做好代志，为了就是怕惹上那个很坏的事情啊，真不好的代志，讲迄个那是犯忌讳的了哈，犯了很大的忌讳，人死了就是要。入土安葬，结果他们把那个自己的伙伴啊，然后身上都已经长虫了啊，四处为了要骗钱，那四处去跟人家骗，这个征讨归征讨，啊嘞，就是在骗钱呐哈，所分肥了，危害不浅哈，然后一切都是他们当地的人哈，那个联名起来啊，去啊告这个官府说这个罗汉卡啊，就是那个跟着清帝国官员来台湾的兵啊的一些行径啊。所以我这边要再次强调了，有人会帮女儿找罗汉卡当为夫婿吗？这是不太可能的，不是说他看得起我们，我们也看不起他，这不可能的事情。所以我才要强调一点，只有唐三公没有唐三骂这句话，好像有唐三公没有唐三骂这句话，表示说我们台湾人没去拦到他们中国人的血统。再我们介绍原住民的文化，原住民有目前有细分为13到14个族群，有一个他也是平埔族，也是高山族，所以我目前知道他一共有13或14个族群。
这张图哈，是那个表示我们那个目前呢、啊，这边是西半部平原，这边都是平埔族的哈。那东半部这边哈，还有中央山脉哈，大约三分之二的土地哈，更早之前呢、啊，差不多在日本时代那个《马关条约》1899年签署的时候哈，那个台湾它是有三分之二的土地，通通都是属于我们那个原住民的，好，那另外的三分之一是属于平埔族的。那马关条约啊，那本身我等一下再介绍一下好了哈，这个等一下再讲。这个高山族哈，它有包括了布农哈、台湾、卑南、少族、泰雅、雅美、泰雅，还有那雅美就是现在的达悟了哈，还有周族哈、阿美族、塞夏族、扎奇莱雅族、泰鲁格族、赛德克族、格马兰族哈，这边我是写的14个族群哈。在历史上啊，特别在中国明代之前、啊、没有高山族这个名称、啊、那个高山族这个名称是那个明代以后清帝国在统治台湾的时候，因为把那个我们那个原住民、啊、把高山的原住民把他赶到，真的把他赶到高山去 啊，所以后来就讲说他们是住在高山上的人、啊、其实以前、啊、更早之前、啊、我们原住民不是住在高山上、啊、我们不是特别 爱高山、啊、是因为被人家驱赶、啊啊、才会没有办法躲到中央山脉上面去的。然后这边哈，它的文献上面哈，很多都会常常写一些哈，那个似是而非，叫做台湾，那个咱台湾那个他们中国话叫做差不多了哈，他们叫做差不多文化了哈。他我上面找的很多都是写说靠近中国的东南方了，其实不需要写这样子啊，我们可以写成那靠近那个泰国的那个北方啊，我们也可以这么写啦，其实是同样一位置，都不是属于他的中国了哈。所谓的那个靠近中国东南方就不是中国了，那个我们是从那个沿海的那个古越人啊，其实我们的血脉是南岛语系的哈、啊，是血的目前跟我们比较有关系的是那个越南跟辽国啊，这附近的人群才是跟我们台湾人真正有关系的啊。靠近中国不是中国了哈、啊，不要被那个中国的那个差不多文化给骗了啊。那我们在那个1945年哈、啊。蒋介石来代管台湾的时候，那个228事件是发生在1947年，那个发生了228事件之后，那个有一部分的那个他们在台湾征了接近20000名的那个原住民的兵，那个过去参与他们的国共内战，这是违法征兵。那在那个1990年，在那个他们那个福建那边，那个福建的那个有一些行政区去普查，目前还留在那个在大陆那边哈，中国大陆那边散居的有2909人，接近3000人了。目前当初的20000多人，目前剩下接近3000人，还不到3000哈。那我们那个台湾的原住民跟原住民啊，他们有一个共同特色哈，就是只有口传的历史和语言啊，没有自己的文字，这是很可惜的啊。那个如果没有记载下来的话，很多东西都会失传，都会失传。我这边有一些哈，有那个我这个讲义里面有一些那个包括他们的一些习俗了哈，那些习俗我会那个会后之后我欢迎大家来过来，那个会寄给用 email 寄给大家哈，这个因为这个数量蛮多的哈，那我们休息10分钟好了，休息10分钟。你经理，休息10分钟。